中考数学核心母题子题3，利用因式分解求代数式的值。第一题，已知 a 加 b 等于2，a 减 b 等于3，a 方减 b 方的值。那么 a 方减 b 方我们可以写成 a 加 b 乘以 a 减 b， 直接代入数值，2乘3等于6，所以第一空就是6。第二题，若 x(y) 满足 x 减 2y 等于-2，x 加 2y 等于3，则代数式的值。代数式是 x 方减 4y 方，那它可以写成 x 方减 2y 的两项都有平方，中间是减号，具备平方差的形式，可以写成 x 加 2y，x 减 2y， 因式分解。x 减 2y 是-2，x 加 2y 是3，所以3乘以-2就等于-6，所以最后结果是-6。第三问，若 m 加 2n 等于1，3m 方加 6mn 加 6n 的值。首先都有3，是吧？提出个3，剩 m 方加 2mn 加 2n， 然后我们再观察，这里有 m 加 2n 是等于1的，那这里这3项我们不能用完全平方公式啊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再观察，这儿都有 m， 先提出个 m， 提出个 m 剩 m 加 2n 加 2n， 这里 m 加 2n 就是1，所以就剩3倍的 m 加 2n， 那么 m 加 2n 是1，最后结果是不是3乘以1就是3？第四个，已知 x 减 y 等于2，x 分之1减 y 分之1等于1，求 x 方 y 减 xy 方的值。首先我们观察一下，都有 xy， 剩谁呀？剩 x 减 y。这里 x 减 y 的值是2，所以它就等于2倍的 xy。那2倍的 xy， 我们写到这之后，我们怎么办呢？不知道 x 乘 y 是多少，但是我们观察这两项，它之间有什么关系？这是 x 减 y， 这是 x 分之1减 y 分之1，所以第一项同除以 xy， 同除以 xy，x 除以 xy 剩 y 分之1，减去 y 除以 xy 是 x 分之1，等于2除以 xy， 对吧？或者后面这项同乘以 xy 也可以。这里是不是差一个符号啊？那变成 x 分之1减 y 分之1就等于负的 xy 分之2，x 分之1减 y 分之1就是等于1的所以 xy 是等于-2的这是从第一个变形。我们也可以从第二式的变形 ，x 分之1减 y 分之1是等于1的，同乘以 xy，y 减 x 等于 xy。x 减 y 等于2，y 减 x 等于-2，所以 xy 就等于-2。这样-2乘2负4，那么这个式的值就是负4。这道题咱们就学完了。